天康熙来了，为大家邀请到台湾5位杰出的女性。现在请跟随我的眼光，一起放眼望去，看到这5位就是婀娜多姿的女性。你在看哪里啊？我怎么没看到婀娜多姿？你看她们现在多么的风骚啊！第一位呢，她现在把她的裙子撩到了膝盖的上面，然后呢，她再次要展现的是她纺织的功夫，她面前有一根线。他现在要顺着这根线做出妩媚的动作出来了。哇，手指好灵活哦！请把线穿到嘴巴里。为什么要把这个？第二位因为长发飘逸，所以他现在要撩头发了。舞姿曼妙。好，第3位看起来略有成熟的韵味。然后呢，可以让我们看一下你的侧影吗？侧影。看不出五官哎，一样跟正面一样。第4位是很巨型的东西。哇，他侧面很不错哎。第4位有在骑重机吗？第4位，你跟第3位可以互相整理对方的头发吗？好庄严哦。第1位可以给第2位一个耳光吗？等一下，谁叫你们演这个？好，请问第5位是假人吗？我想第5位的侧面很漂亮，第5位给我们看一下侧面你的剪影。你看，是不是很厉害的那个睫毛？很像老师或者是很重要的伟人，对呀，文坛界的伟人。哎，第5位，你的手指有办法像第1位那么婀娜多姿的变化吗？你们5位的手都可以这么灵活吗？你们5位可以同时把手指放到嘴巴里吗？哇，第2位陈景轩，好厉害！好，给我镇定一点，好了啦。我们现在呢要为大家揭晓这5位杰出的女性。不要揭晓，我不想看，我不想看到他们本人。好，我们的1位请他们出来哈，我们欢迎第1位出场。哎，姐姐，你穿的是什么啊？这是最新的豹纹装。所以你是在扮林志玲吗？不是，好像哦，超像的。对，这句话我也常听过。林志玲本人就是长这样吗？谢，因为我算是早期一代的美少女。早期美少女。对，本来就是。你是不是很 enjoy 这个撩头发的动作？哎，对，很有魅力，因为我喜欢长头发的。你是不是也很喜欢发丝粘在嘴唇上？所以如果是那种，就是说有狠下心来，今天晚上要在床上刺杀那个你的仇人的话，你可以把头发咬在嘴巴。可以啊。有没有很有杀气？我看不出来你是谁。对不起，真的看不出来啊。柯信雄啊。你是女孩子的。谁啊你？李亚萍小姐。你哪是李亚萍啊？我这么多年来都用这种方式来模仿亚萍姐啊。你不像。像雷蒙娜，我求你醒来吧，雷蒙娜，雷蒙娜，我骂你，你真傻，你真傻，醒来吧，雷蒙娜。你死吧，他现在很诱惑别人用脚踹他，而且我不懂你怎么会买到有你的 size 的高跟鞋啊？这是我们大档准备的，可以做是不是？对，可以定做，因为我们需要量非常的大，我们几乎每个男孩子都模仿过女孩子。而且因为他有穿丝袜，我是第一次近距离看到那个毛发在丝袜里面，就是你知道，他就是在里面是有挣扎的感觉，就是很像丝袜套头以后去抢银行的毛发们纠结在一起，对，有一点快要破网而出的感觉。我觉得观众现在心里面很发凉，就是第一个是这位的话，后面不会有什么好下场。因为我算是里面最漂亮的了，真的。对，那个有一句成语叫每况愈下，会越来越糟糕。我想是，欢迎你，请坐。第2位底下扮女装的，你今天整集都要这样做吗？难道我要这样做吗？电视圈是有规矩，扮女装就要做得像女生，是不是？没有，所以我每次扮的时候，很多制作人都讲说腿合开的，腿合一点，因为我们经常会走光嘛。对，所以我们是要。你们走光还没有人要拍吧？对啊，因为怕不好看，所以会叫我们把腿夹紧一点。所以你的声音现在是有在弄女性化吗？哦，没有，我如果有妆的话是这样，
大家好，我是雅萍姐。你不是啊？第二位的长发多姿，我们来欢迎他出场喽。什么服装啊？哇，他的腿更严重，腿更可怕。Oh my god！ 很高兴哦，你的手 Hickey 哦，我看我哥，H 姐，怎么看H 姐 ？Don't touch me！ I'm a Taiwan beautiful girl， 慧池，How are you？ 是 Tony Chen。Oh my god， 是慧池。Hello everybody。他比较好猜，我因为猜出来了。他有拿狗，所以还蛮像的。哦，介绍我的 baby， baby， 来叫一下 H 姐，H 姐你好。我的枪！不是说好要随时换颜色吗？我们要反应几遍？对，你也在动我。哦，他是很可爱的 baby， 他已经少了一只眼睛哦。你为什么那么喜欢？视觉。不是，我不其实太懂我最。爱的不是诗贤，是康永哥，康永 brother。好 ，sister， 请问你这个打扮是惠子的打扮吗？哎，你看他穿这个毛衣会有上臂肌肉在这边呢。可是你扮惠子，我也分不出来谁比较漂亮哎。因为其实 label 好像是大同小异。没有啦，就是说，因为我现在可以用这种方式讲可以啊，可以。因为我都接习惯对了哈。其实你用这样啊，只拍脸的话是蛮 rocker 的耶。这有 rock 的感觉，可以甩法呀，甩法 ，Come on！ 许昕你，我们节目越来越奇怪。你的这个比较好。假发怎么那么牢固啊？这样你这样子好像台客走路不你好要这样子。像大山怪还是什么？哎，我觉得你扮这样还蛮像我妈的。有感动吗？因为我妈讲话也是很喜欢这样啊。我印象中你是很孝顺的，要不要可以这样羞辱要不要妈母女妈？相认？来，欢迎唐崇盛先生，从容请坐。已经看到出场这两位的话，剩下的那个应该比较容易揭晓哈。第三位出场的是哪一位啊？举手好吗？OK。哇！眷村妈妈喜欢看的就是这节目了，小 S、康永，对吧？啊，哎，我便当你吃了吗？还行吗？你是伟忠哥，的姐姐，对，我是王蓉蓉，是不是？你那个我们的眷村菜呢是没啥好吃的，就是一般家常。你是不是贪图舒服，所以你今天穿欧巴桑的衣服，你不愿意穿起？哎，聪聪你怎么做？他说一定要这样配合大家这样做。没有，你看他那个毛是什么玩意儿？你进化了没有？我是天性的，所以我里面穿一个毛裤啊，再穿一虽然个。我们跟他们很熟，可是打扮成这样讲这些话，真的很惹人火大。我这还不会太火大吧？因为我是做便当。我觉得你可以，我觉得你完全可以去你市场出现，不会被拆穿呢。不会吗？如果不认识台哥的话，他在菜市场，我一定会好好跟他买东西。我觉得这很像你的真实面貌哎。是吗？是啊。对了，我是说的一般的我们的眷村菜呢，都会有酸豆梗，会有那个炒川菜，还会有那个完全可以主持黄豆烧牛肉烹饪节目啊，还有那个什么咕老肉，这些玩意儿都挺好吃。我觉得你的穿着用色很大胆呢，你这是宝蓝色哎。对对对，没有，因为我现在瘦下来了，我想替看电视的人请求你们两位一件事情，可以麻烦牵手转圈圈给我看一下。走开！哇，印象好深刻的一幕哦。好，我们现在呢吃到了好吃的甜点，1、2、3 ，Action！ 太好吃了，这个眷村菜太好吃了，酸菜梗。太好吃了。你们可以去拍美食广告哎，太好笑了。他的皮肤好像比洪都拉斯细很多哎。我看，哎，你没毛孔哎。对，我没有毛，你过来给他看一下，因为我是你看他的我毛孔20几年前就模仿女孩子了，是。所以根本你对啊洪都拉斯你看得出来台因为他哥的脸哦，看起来很像橘子皮。
对，对，没有原本是苹果皮的，是没有后来才变成橘子皮。原本是那个整个苹果烂掉的那种烂苹果。因为你是有在护肤吗？没有，所以你是天生就这样。天生因为就是医生有说过我的皮肤就是皮特别厚。我觉得观众一定一头雾水，在跟这样的人聊护肤，他又不是什么美女，我是真的有护肤哎，我真的有护肤啊。OK，对啊，要不先回去哦？我说的是真的啊，欢迎两位，请妆坐太多了啦。台哥请坐，我回去的。来，请坐，请我把，你有没有觉得他们打扮的女生又很爱聊天，而且很难打发？请问下一位要出来是哪一位啊？麻烦你了。我不懂哎，台哥又来了。你这哪是女装啊？你这是男装啊！你哪里有女装？我不懂。小 S 姐你好啊，康永小姐，康永小姐，康永先生呐，啊，你真是雌雄莫辨，可男可女，就像这几位一样他。一出来就忘台词。因为你之前你有问他一些话哦，他没办法接，因为他已经准备好要讲，你让他先讲。我打断他，对，打断，因为他现在接不下去，不能临场反应，不能临场反应。好，那你讲完你的台词。各位我敬爱乡亲士官，你给我上界尊重的全台湾的乡亲。没有，他本来是要讲楼东改朋友，因为为什么他后来没讲？因为老师没有下音乐，那个悲伤的音乐没有下，所以他就不会。乱了你请老师下一个悲伤音乐，他马上就讲得很好。好，悲伤的音乐，悲伤音乐，这样子他就会了。咱劳动界的朋友，大家阿妈，我就是花妈阿玉姐啊，对不对？这一次的五都选举，大家爱给你在瞪偶像，但是在有空闲的时候，一定爱看咱康熙来了，你讲俺对不对？谢谢，他准备大家到这边了，后面没有。没有。没了，后面可以正常聊天了吗？可以，我们不要那么拖。你请问你刚才讲话的时候有在憋气吗？哦，要啊，要。怎么做的？其实就是这样。他不是憋气，对他是已经呼吸困难。可是他穿的很宽吧，没有什么憋到的地方吧？有吗？没有。哎，师弟，你近距离看他的眉毛，我不敢啊，因为我觉得好可怕。对，像看到风师爷的感觉。你是用盖斑膏把眉毛整个盖掉，是不是？他那个叫做，对，就是盖眉毛的，盖一半掉。所以你扮的是陈菊是不是？别了，别生气，你真的有点像面包超人戴假发。他这样是平常在最大档只穿上半身，他没有鞋子买，你这衣服都特制的。对，他的没有这件衣服是我自己的，以前。因为陈菊应该也没有穿这个裤子吧？没有，他都穿黑裤子啊。哦，对，那他们有那种差不多8分裤，就是对。女人什么对，讲不下去了，是不是？为什么喘不过气？到底什么地方勒到你了？你并没有，我觉得你们上我这样好近，你知道吗？是你太大了，是你比我很近。他纯粹是胖了。他是被油毒。哎，可是如果你要扮张飞的话，这顶假发也通用吧？这顶假发就短了一点，其实飞哥的比较长一点。对。这个哎，不像。不像哎，你模仿怎么比陈汉典还粗糙？还剩下一位在后面，欢迎他出场。好漂亮哦！大家好，我是没有连芳宇。这一次花博欢迎大家来看，多多支持郝柏村是郝龙斌的儿子郝龙斌。可以轻松的聊天吗？可以哦。你这个扮相，我想连大哥们都会心动吧？算是漂亮吧？对，他算之前还有扮那种show girl的，然后有我，有鸭子，有其他几位女演员对之类的，然后他扮女的比鸭子好看多了。你说比鸭子的人吗？真的那天扮的show girl也总共有5位，只有我一个是男的扮女的。然后后来进广告的时候，台哥就说：“我天哪，唯一能看那个居然是假的。”哎，你现在今天那个下面是穿小 S 今天穿的这一件吗？
中山哎，怎么会这样子？干嘛拿他的衣服来穿呢？再给一个黑背心就是了。而且真的，因为我手细脚细，就是骨架的关系，其实我穿女装真的还蛮适合的。因为你这套其实就是女生穿的吧？对啊没有特别定做。没有，就是连夫人的衣服。你跟他本人借的？不是，是连夫人好，走的。开，走开。除了这5位姐姐之外，还有一位要出场哎。哦，哎，还有一位吗？还有吗？还有 Oh 吗 my god！现场不是已经有1、2、3、4、5、6、7？要死了！现在才介绍我是最漂亮的吧？其他这几位都丑死了。你有一套玲珑在讲，怎么可能？菜头吗？不是，怎么可能？我是最漂亮的罗姐，罗美眉啊。人家都有一连串的那个台词，你没有吗？啊，我刚刚已经有讲完了。这个是什么？头皮按摩吗？没有，因为罗美眉都是这样，永远28岁。其实很像啦，真的很像啊。怎么会有？怎么会自问自答呢？这毛病很久了哈。所以罗姐应该算是你最不擅长的模仿吧？其实还有别的啦。因为罗姐，我觉得你比较不上手哎。真的吗？那我觉得罗姐的造型整体来讲蛮像的啊。可是我觉得你今天的服装造型，你可以用黄立行哎，黄立行戴假发有没有？其实我也这样觉得。好很多，好很多。有啦，这个比较有灵魂。我觉得你有。我也这样觉得。他最近在最大脑发明了一个那个《夜市人生》里面的角色，是一个国小老师，还蛮好笑的，叫做陈皮梅老师。哦，陈皮梅。然后他讲国语的那个方法是什么？就是说我是一个国文老师，对，就是要卷舌。我目前单身，大概是这样子。那他有一个痣。这边有一颗痣，这样子，那是一个虚拟的角色。对，我真的很享受你后面这种走投无路的感觉。很享受，其实也是特别为你准备。谢谢。这是 for you。Thank you。所以我觉得你扮女生在哥哥面前看起来算漂亮哎，对不对？而且我不得不讲，陈汉典是你们里面皮肤状况最好的耶。对啊，状况不错。我觉得台哥状况也，台哥皮肤也好，因为我跟你讲，真的是脸皮厚，我脸皮的那个角质层很厚。哦，可是你今天穿平底鞋，对啊，他们这边2个是高跟鞋的，没有办法，因为那个高跟鞋被红哥抢走，我们高跟鞋有限，就是这几双大家轮流穿的吗？对啊，大家轮流穿，然后你只要穿到那种跟断掉，一定是白云哥有踩过。所以你说最大档的后台，大家是抢高跟鞋抢成一团哦？也不会，其实都是我们先被分配到高跟鞋，然后大哥们会不用穿。因为我觉得洪都拉斯感觉是还蛮 enjoy 这个角色的耶。对对。你是喜欢是不是？因为听说你出席商业活动也喜欢扮成女的，是吧？对，因为我觉得扮女孩子的话，那个接受度就很高，她真的会把它当做商业活动男装出席，不是很气氛很僵硬吗？对对对，那我们上去就可以话就可以说的比较开放一点。而且我觉得台哥办这个的话，真的会有美食广告会找他哎，应该会的，因为尤其是我是做圈生菜也做好多年了，对吧？有一些圈生菜呢，就是说怎么样？你像比方说油条，一般平常吃不完就扔了。我们油条烧豆腐也挺好吃的，对不对？哈，有一些伟忠特别喜欢吃。那伟忠哥年轻的时候有乱搞吗？嗯，伟忠哥他不乱搞，他都在家念佛。Oh my god！ 说谎不打草稿，鬼才相信，真的未必不厉害。什么？我们这一集应该会被禁掉吧？好，几位大哥有带来他们那个平常扮女装的时候用的小东西来给我们看哈。那罗美美麻烦你。好，这边我们看到，首先是大鞋子哈。所以这个鞋是绝对定做吗？市面上买不到。进女鞋店买得到最大的吗？最大的到地摊都可以买 Plus， 到地摊，所以这个 size 你们就穿得下。这个应该还可以，所以只有白云穿。我穿不下，我是不穿高跟鞋的。可是惠慈那个，对哦，我觉得差不多10公分哦。有，我走的还挺好的。可不可以不要这样啊？我们可不可以坐下来好好聊天啊？不要这样啦！谁叫你走出去？你喜欢的摄影师没在这边啊？所以为什么你穿得住高跟呢？忍啊！我其实前面的脚很痛啊。
因为它前面很尖，有没有？对，男生像这样要前面塞到这里去就会对啊不，舒服男生前面脚板是很宽的，所以你即便买最大的那个鞋子哦，白云要穿的话，它还会有2片蹄子会在外面，穿进去还应该要像洪都拉斯这样，前面露出来会好一点，是吗？啊，那个鞋比较好穿，因为这种包头鞋就是很容易会挤到脚啊。你们女生呢？我们你们怎么受得住这个被挤进忍，去？只能忍。穿高跟鞋真的是很痛真不舒服苦的一件事。所以没有一个人觉得好玩的，是不是？可是我觉得穿高跟鞋就是你走路方面，你会觉得不能够急躁，一定要慢慢的来，反而会对你的脊椎会有正面的帮助。你有喜欢哪一个医生讲穿高跟鞋对脊椎有帮助对不？对？因为你会挺起来嘛，会你的肩膀提臀而已会这样，啦会这样子走路这样。只有会伤害脊你那是僵直性的，我觉那是吧得李海平不会高兴你，真的吗？你说你扮他，因为你穿的整个很大件呢。他不是很喜欢穿性感的衣服吗？哦，不行，因为我如果穿太性感的衣服的线条太好的话，我会很不舒服。就像他们现在桌上的这个胸罩内衣，我是从来不能够穿内衣的。是怕喜欢上自己吗哎，？对耶，你怎么知道？就是我穿上胸罩的时候，我会不经意为什么要聊的，这一题，因为我看到很热忱啊。这个是什么？而且它还真的会暖和哎这。是丝袜吗？是丝袜丝袜，可是怎么那么短？这阿妈那短的就是到这边那种小腿、膝盖那种。不就会露出这一节来吗？对啊，就是上了年纪的女生非常爱露出那一截，那怎么跟别人交代露出这一节？没有人要交代，他们已经，还需要跟谁交代？已经70、80岁了。为什么不穿那种到大腿根的那个是年轻种，女生还对自己有一点信心跟这个就是交代放弃的事，对，放弃的人没在管了了。。所以你们都穿这种的吗？穿丝袜有一个好处啦，对，就比方说天冷的时候，台哥的脚从鞋子里出来，你已经把钱躲起来看起来很好豪迈哦。这双鞋是安心雅的，还差一截你为什么不去定做一双啊？啊，你为什么不定做让他们穿走了。你像你这样就不用穿丝袜了，不用，但是天冷的时候那种连身的啊，哦，那真的有帮助。所以你现在私下天冷会穿丝袜吗？不是我行军的时候才穿，烧裆了。就是如果有表演需要这样穿的时候，对不对啊？你万一你是演，比方说演那个桃子姐，对，你就可能就需要穿丝袜了。因为如果是演那个崔台青的话，你就应该要穿那个很厉害的那个网状丝袜。对对对嗯，才有那种感觉。所以扮女性你有什么观点吗？你有什么新的心得吗？其实我觉得眼睛是很难卸的，哦就是有时候那睫个胶毛太对睫毛胶，你这个是本人睫毛还是戴？没有，我有戴假睫毛。所以你是奥运选手吗？你里面啊，我圈圈的有外双 C 啊。什么外双 C？啊，没有这个啊。罗姐最喜欢，罗妹妹最喜欢的就是这样，谁告诉你这叫做外双 C 的？这一种说法嘛。那外双 C 下面就是事业线啊。外双机，台哥，为什么他在你们节目比较不会被这么为难呢？就在我们这边，对啊，我感觉他在这边很 open 很好。所以这好的是吗？你不觉得他一直走投无路吗？他比较放得开。不会，我觉得在那边他好放得开哦，在我们那边好安静哦，真的吗？对啊，你可以跟大哥们聊得来了吗？可以了，其实已经蛮融入的。跟我聊得来啊。台哥比较不会有啊有啊，我最常就是跟台哥聊天，其实聊什么？就是他一直骂我这样。我为了某一件事情，我传了一通简讯给他。你知道他回我什么简讯吗？加油吗？不是，他就回，可是因为在文字上看起来就会显得很古怪，他就回说什么？是康永哥吗？这样就，然后后面就讲说，哈哈，大家都是自己人嘛。我就看着那一段文字揣测说那个语气是什么，他是要演说啊什么是康永哥吗？是这个意思？对，就是说哇，康永哥竟然传简讯给我，而且康永哥你还打点歌嘞，那个我们承受不起嘛。点歌，现在点歌一集26万的，当然是点歌。用他26万，谢谢，我又加。请问这个大东西是什么？小胸部啊，假胸部，这个要怎么固定在胸前？这个都他用的。这里戴上去就塞进去就好了。因为那个之前那个这个滑鼠不错哎，还有辉哥也喜欢用这个。对，哎对对，因为陈文茜，可是有时候因为我们那个里面哦，女孩子跟男孩子哦同时走进来的时候，有的时候男孩子会扮成女孩子，我们不小心摸到女孩子。你是故意的吧？你觉得我会相信这话吗？有一次就是安心雅走进来，然后到里面去，你就狂捏他臀部，还说哎不小心，我以为你是那个。是郭哥。郭哥直接就把门打开一看，哎，安心雅，然后安心雅就啊，然后郭哥讲说，
幸好什么都没看到。所以你觉得郭哥是不小心的？对，他有时候我们会把男的看成女的，女的看成男的。没有那个时候吧？对啊，谁有什么时候？有啊，前一阵子而已。请问现在你怎么可能会把男的看成女的，女的看成男的？我们那时候经常会这样。现在举牌的那个 show girl 还是你们要通过的吗？没有，那是我们那个什么制作人通过的。所以你没得选。但是我们会说新来的是该注意一下。今天现为了场观众的画面要注意啊！扮女装讲这个好好笑。哎，可是美妹听你们这样讲，不会难过吗？没有，我们不会在他面前讲啊。所以你们用过鞋，最后都已经看起来就是被蹂躏的很惨。有一点一定会的。那节目会一直帮你们订购新鞋吗？不会。一直到我们讲说这鞋该换了吧，已经两只都不一样的鞋了，还穿过2只左脚，2个右脚不见。讲完以后，这个话大概过半年以后，他申请的鞋子就会下来。最大党那边是非常节省的，我可以这样讲，因为我刚刚为了要穿这个高跟鞋上来之前怕痛嘛，我先穿了拖鞋。各位可以看一下，我们连最便宜这种拖鞋是蓝白上面有没有？大小不一样，颜色都不一样。全民最大党真的这么所以你是穷吗说？连失散的拖鞋他们都不愿意买一双完整的吗？对的，就是这样子。其实也不是，我跟你讲，是有大哥们的破坏力也真的，说实话其实很强。比如说崇哥啊，或我，或是 Ken 啊、纳豆，我们会乖乖的穿着鞋，在节目上我们也是乖乖的穿。那个大哥们只要一到台子后面一遮住，你就看到每一个在后面全部都是像台哥这样用踩的，就把鞋整个是踩在脚上。这一点我们要讲一下。我最不喜欢踩就是踩鞋跟，我不喜欢这样，不好。但是因为这一双鞋实在太小了。那请问台志远，你穿得下彤彤现在这双高跟鞋吗？我穿看。我应该穿不下，因为很别，你看这双应该哇塞，哇，变态绿色。我跟你讲，我会染色，你知道吗？因为他说你要黑嘛，所以他就用签字笔在里面先涂黑，气不去了。这个是签字笔，没办法啊。好，那麻烦你给那个仙履奇缘的公主试一下。哦，经理鞋套这一双应该可以。这一双黑色这个可以。你是说它是Cinderella吗？而且好看哦。哎，可以耶。哎，你好高贵哦！你忽然有一种要去喝喜酒的样子。台哥要从台哥，你有办法穿这个走一下吗？我没穿过，我试试看，我没穿过高跟鞋。我靠！走一下台步，走一下台步。对，要婀娜多姿，你可以当嘛，要婀娜多姿。庙会的，好像踩高跷。现在八爷啊，你真的不会走高跟鞋吗？真的不会走，不会。我们都要自己走给他看看。这好高啊，这个玩意。他也不会走哎，我会走啊。你也不会走啊。你们不能走出秀气的样子。我这样也不对。先给彤彤走一次，你学一下好不好？秀气的。高跟鞋秀气。还可以到。来恰恰，它比较有。哇塞，好厉害！会耶，他可以跳哎。你尽量让画面好看一点，走开好不好？我想带他的下半部跳。台哥会了吗？厉害，会很厉害。先走好就好啊。等下架，房间。我这么一些他真的不会啊！有了。好可怕！所以台志远穿上以后的感觉是什么？我觉得好像好高，好像是不是有一种很怕失足掉下来的感觉？所以你们不怕吗？会这样吗？不怕。为什么你们不会拐到？要练，因为我们女生反而是不穿会怕，因为感觉气势真的出不来。对，很高挑。真的假的？真的，回到家那个脚跟那边会有一点破皮，然后那个脚趾穿久会变形，变得缩在一起，然后等到你高跟鞋一脱，它才会慢慢回到它原来的样子。我才几分钟，我现在已经有你说的那种感觉，就这样绷着。对，前面这中指跟那个无名指的这个，而且你知道回到家会抽筋，他们会叠在一起。那我们在街上看到那些穿高跟鞋逛街女生怎么回事？他们都是男的。都是看到都是我们。其实女孩子身高当下，因为你看我现在是不是很漂亮？对啊，很高啊。你看我现在一脱，哦高吧？下一位，小朋友，这个我真的很像卖槟榔的。哇，真的对，差太多了啊，字都不见了。对啊，你看
你看我现在连眼神都变了。对，那个子太小。你原本的身高你就是这样的话，你穿不穿高跟鞋？我穿。还因为你知道穿的时候，你是有一种你知道别人会很尊敬君临你天下的，就他别人看你的眼神会觉得很尊敬。可是你一脱，他们就把你当平凡人。会真的，因为像范玮琪那么高，可他如果穿平底的时候，就会感觉他很像那种大姑娘啊什么的，就没有那种杀气出来。一定要真的吗？对对啊，就高跟鞋真的有美化作用，大家真的是很不忍心。台哥真的可以穿女装去过海关，都不会被查出来。真的。他看起来好浑然天成。不好意思，我看不见李志杰。我一直在找，我都已经快要变这样在看。我说真的吗？我很想跟他，我很想长得好不不好意思，不好意思。请问这个是什么？哦，这是我小 S 那个你啊，这个也是在扮女装之后，觉得女性使用这个是很可怜的。你们扮女装为什么要用这个？棉条，你看，我现在嘴巴里面就有塞啊。有时候你两颊有塞东西，就是塞这个啊。他两颊太瘦，你两颊太瘦，然后你为了角色，所以你就会把这塞进去，然后它原来是干的，那是干净的。对，那你要喝水，然后再喝水让它平衡一下，然后稍微调整一下。所以白云，你身体里面是塞了很多棉条。他穿的是胖袄，其实你拿出来应该是一个瘦子。这个不用胸罩的，然后陈菊不用，也不用。那你扮谁的时候需要？就那个啊，那个陈金佩啊，对，大白鲨陈金佩的时候有需要就要用。木瓜秀。所以其他人不觉得如果戴了胸罩会增加自己的女性自觉吗？不会啊。哇，这是你在扮谁啊？这是陈金佩啊，这很震撼呢。这是放在庙门口那两只石狮子吧？这不是陈金佩啊。是啦，陈金佩之前他要进去。他不是要抽脂啊，要减掉很多之前的那。他有用过这个发型吗？他差不多，他都这种波浪头啊。这很像哪一任的行政院长戴着假发之类的感觉。其实就是陈菊染头发。所以你没有想过自己扮哪个角色是最痛苦的吗？费欧娜。费欧娜公主，你说史瑞克的女友，你应该很适合扮费欧娜公主哎。我整个半身涂绿的啊，那个他说菲欧娜也是他扮，然后史瑞克也是他，然后那个辛普森家族也是他，只要有颜色都是他。浩克他也可以扮。那个什么福娃。对，福娃红色的那个尾巴都是他，还有旺旺有没有？旺旺公仔耶！我们里面最色的就是他，所有有色人都是他扮。那你不会想要推给别人吗？因为我的型应该是最像的嘛。OK， 对，最像公仔。那台志远，你扮哪个女的会觉得很痛苦？女的都还好，但是我觉得最痛苦的是扮秃头。要戴头套，对，要粘头套，要粘那个头皮，然后更痛苦的是扮有胡子的秃头更讨厌。你说脸也粘，你说像这边也要粘，那边也要粘，就最讨厌。谁扮女装是真的样子是你比较受不了的？这样其实都还好，没有说哦，有纳豆，哇，看好脏哦，我想把它打死。可是你现在就很像纳豆啊。真的，台哥有时候会骂自己，你不相信你把纳豆照片摆这边108000里，真的怎么跟我比呢？没办法。那请问谁扮成女装是你看了以后会觉得说，哎，算美的？哦，阿 Ken 真的是扮美，对他有一股骚劲儿，他的嘴唇真的太性感，所以如果阿 Ken 扮女装，然后叫你亲他，你会愿意吗？不愿意，当然不愿意。就还是有一个底线在。不行。新进的就是纳豆、阿 Ken 他们扮女装啊，就比较不会去计较，就是说制作单位、制作人要求他扮，他们就去扮。那像我们早期的时候，像我有一次扮一个天后。他们就一直在催眠你。那时候我们制作人讲说：“那你扮得好像哦，你根本就是他。”就扮凤飞飞了。不是啦。对。后来因为已经通通都弄好了，他说你就要去上现场了。就我一看就真的不能上去。江蕙，一点都不像，一点都不像。那他一直催眠你说你真的很像江蕙姐，你根本就是她。然后他就把你骗到手了之后，去拍了 VCR 之后，我自己看完我都不敢看。然后就把那个整个角色拿掉。是演的也烂吗？不是，这不像啊，不是，那是单元。所以是不像之后就不会演，对不对？不会演，因为你没有办法说服自己。你第一次男扮女装是什么时候？你记得吗？我在70几年，民国70几年的时候。那时候有什么节目？我那连环炮的时候。是
是有他那时候名目，扮演女装很漂亮，因为那时候皮肤又好。他又帅。那时候毛孔还没那么大。他现在是衰老。他以前对他衰老，他以前在连环炮的时候有好多粉丝写信给他，我是第一还有女主粉丝角，拿东西在门口等我。男粉丝，男女都有，都有，女的比较多。所以你现在照镜子应该会感伤年华老去。非常，而且我那时候所有模仿女装的相片我都留着。那我对曾经美艳过就，等于现在人老珠黄。对啊，因为因为现在连人老钱。哎，你们在化妆间前面，然后在那边卸妆的时候，会想说，哇，真的岁月不饶人哦。真的对，那法令纹就一直你越来说应该找越长，越来越长。拍 SK2 的广告是不是？那彤彤第一次扮女装呢？我是当兵的时候在义工队表演，天哪！退伍的当天，是义工队常常需要有人扮女装，是不是？我们是有一套表演是这样，就是现场义工队有很多女 dancer 很漂亮，然后就打扮的穿礼服这样，邀请男生的这个阿兵哥上来一起情歌对唱。哦，第一首歌唱完之后，下面一位是谁？然后再一个出来一个很漂亮的女的，然后再上来。第三个就是男生扮的，然后是背对的出来，很漂亮，有没有？那个男的出来，每个都以为，我一转头昏倒这样。你们扮女装有受过本人称赞吗？陈菊蛮喜欢的， OK，阿菊姐蛮喜欢可是他我。会说你把我扮丑了什么的吗？哦，没有。那有人扮过林志玲吗？对，有一次可在一个是你们都可以扮啊，啊，都可以办啊。你们扮起来会很像林志玲哎。扮林志贤，对啊，是红瓜是扮的，不是被林志玲称赞过吗？对，我们在有一谁在大前年的金钟奖一个活动上面，我们表演去颁奖，然后下来说哇，他讲说哇你好漂亮哦，我说我怎么好志玲说你很对，他说漂亮我好漂亮，我说啊为什么呢？随便跟你打招呼的吧。没有，因为我是真的真的而且随便 social 的，你现在去问人家，人家根本不记得这件事情。是啊，因为林志玲是还蛮假的。没有因为我是不是啊？他跟你讲什么？他说我扮林志玲没有啦，他会叫我妈啦，因为我扮演林志玲的妈妈啦，吴慈美的啊，哦，那就有可能了。对，那就有可能啊。难怪开玩笑了。不是，那是我第一次有人直接称赞说我演人家妈妈演的还不错。我被惠慈嫌我丑哎，真的丑吗？我看一下，真的吗？不会，好很多。会了，好很多。他第一次见到我说：“哦，你好 ，Oh my God，阿姨你怎么这样子？哈，待会我要跟你演什么呢？”他前面先嫌我，嫌我的，我在场我要我在场跟你怎么演呢？对，他好开心，其实他很开心，但他要先嫌我一下。如果演完不受欢迎的角色，会立刻被删掉，是不是？不会啦，不会啦，第二次还能演吗？不是演啊不受欢迎，是你本尊对你的不受欢迎。没有，就是对不对比如说观众没有反应的。哦，那就会，那就会啊，观众最大可是你真的有演完，然后真的立刻感觉到观众不喜欢吗？自己不喜欢那就不喜欢，自己不喜欢就不行。自己如果觉得哎很改对，没有信信心，不太像，对。对，那台哥你是什么时候第一次扮女装？第一次扮女装应该也是连环炮，可是那时候不多。真正正式扮女装比较长时期是在那个以前跟飞哥主持的一个节目叫《少星撞地球》里面。哦，那个台妈，对，是幸福吗？很美满幸福吗？很美满那个。我那个演的那很红哎。对，但是那个时候演那个角色，我其实是很排斥，对。但是我老婆叫我演的，她说你演女的很贱。台哥，我觉得你回去可以看今天重播，哎，就是纳豆。好介意，台哥我很 care 哦，这话骂得很脏哦。这是台哥的地雷耶，你踩到他的地雷。自己凭良心讲像不你们像？自己凭良心讲，请观众看一下，来做人家民调。哎，这是纳豆，差太多了。哇，好像哦。像不像？像的话你就点头，像不像？赶快好，这以上在微博上面发表你的意见。是。那白云第一次扮女装呢？我第一次扮女装是在一个黄金夜总会，那时候那红哥也在黄金夜总会，黄金9点档。对，然后我还记得那时候呢，他们那个有台呢，他播一个叫做台湾阿成，那我们这边就做一个台湾吴成。那他讲，他讲寡妇村的寡妇村里面生出来的男主角是寡妇村生出来的，就对。然后我就演那寡妇村的里长、村长。然后后来马姐寡妇，对，然后马姐看到我说，哎，我扮女孩子好好笑，就圆圆的这样。马士利，哎，对，马士利。然后后来有一次，正好那时候老少配丽丽跟小郑，然后呢大哥他们在休息会在那边雕13张，有没有？然后马姐就看，哎，跟制作人看看，哎。刚好旁边放了一个好像什么周刊，丽丽跟小郑的相片，他又看到我，哎，化妆师，你现在没事吧？把它画成丽丽，就开始画了，他随便拿一个夹网一戴，
跳起来笑成一堆。莉莉，你就是莉莉，后来就莉莉了。莉莉就诞生了。这就莉莉在哪里？我们又不能让白云讲太长，他喘得很厉害。对，就是短一点就。油塞的太厉害了。他好像比上一次来的时候再大了一点，你会觉得？是啊，你到底还可以多大？我也在试试看他的那个极限在哪里？哎，狄志杰，你爸爸看过你的女装吧？有疯了。或者对不起，我要先把椅子往前调一点。我刚从头到尾，我从这个方向只能看到康永哥的半身呢，我这边全部看不到。因为我今天没有来耶，我的天哪！所以令尊上次来康熙的时候，我们问他对于你扮女装的感觉，你很紧张是不是？对我当下也完全没有想到会问这一题，而且我就看我爸脸色就稍微一沉。这是你啊？啊，对。哎呦哇塞！哎呦，漂亮哎！这是扮少女时代的那个 FX 是有点像 cosplay 啊。韩国的团体哦，不是，这是扮那个这不会有点像萧亚轩的那位我觉得蛮像 Gigi 的耶。哦，那个 Nico 啦，对。哦，就是仪式那个有没有装饰的？对。 CD 说你像 Gigi，我说的不是梁咏琪哦，是场上我们的节目的 Gigi。我应该主持人 Gigi， 对，主持人 Gigi。我觉得有点萧亚轩的样子，比 Gigi 好看一些吧？对，也有点，对，有一点。他因为他轮廓深，其实狄志杰轮廓很所以深。你爸爸没看过你的女装？我觉得他应该也有看过，可是他从来不跟我讨论这件事。 OK， 那我也不会主动没事找茬问他说，爸，你觉得我扮女装怎么样？对，所以那天其实我爸就一回答就说，那当然演员什么角色都要扮。我觉得后来也跟他说，爸，其实你回答的很好，那一段，可是那一听就是官方的说法。就是一个心里面还是在排斥跟不认同吧，我觉得你爸多少。爸那天从康熙来了回去有没有不高兴？有，后来没有不高兴，但他开始觉得危急，就是因为来了康熙之后，然后太多人，包括他前几天发一通简讯给我，他说他去到马祖去参加一个仪式，就他们警戒的一个仪式，然后他就先到旁边一个地方去观光，对，然后观光的时候就有民众指着他就说啊，你是狄志杰爸爸，这样就认出来了。然后我爸就挂号说那天他还穿着制服，而且是戴着帽子，帽子是那种大盘帽，是压低的，对，然后还认出来，我爸就说天哪，这实在太可怕了，还是变成名人。所以他没有想要变成名人，是不是？他不想 ，OK， 当然他不想，因为他们这个工作其实不方便的。对了，我们康熙来了每一次如果邀请大批美女来的话，最后就会有一个标准的动作，就是大家一起走台步。那台哥麻烦把高跟鞋穿上好吗？不然你打赤脚啊！赤脚，真的在种田啊！连罗美美一起哦，麻烦6位美女请起立。请用优雅台步走向我们的摄影机哦，1、2、3，请出发！摄影师会吓得退后吧？摄影师在退后了呢。谢谢大家，谢谢你们，下次再来玩，太美了，太美了。